的对象是行政院长苏贞昌，因为十二号被立委郑丽文质询时的唇枪舌战，一句不为更小，让战火持续燃烧。这种不适任的羞辱女性国会的立法，这个行政院长，我们必须要用扫把把他扫地出门。所以我今天送给这个立文委员，希望你带去一场。送上道具扫把，议员钟佩君也直言，就是要把苏贞昌扫地出门。国民党女性民代和妇女团体到立法院群贤楼外举牌抗议，一场质询让国民党动了起来。这个一定要学会彼此的尊重，哪有一个行政院长对国会的女议员去讲脏话，讲得非常脏的话哈？我们很多位委员都会陪啊郑丽文委员啊到台北地方法院去按铃申告。不只是说说而已，国民党团也寄出最后通牒，如果苏贞昌坚持不道歉，15号将会提出毁谤罪的告诉。而就在同一天，苏贞昌也到立院备询，但国民党团早已经放话会有更多动作，为了确保议事的正常运作，民进党也不得不有所应对。我们的立场还是一样，第一个，协商的大门永远是开着，那第二个，如果说万一真的有其他动作的话，我们也是有所准备，而且我们是超前部署，党已放一排，甚至备好电扇和捕蚊灯，做好备战准备。民进党立委轮番上阵，守在议场门口，预计接下来将会一路排班到周五院会前。一句话让蓝绿双方攻防战从质询台往外烧，恐怕短时间内不会停止。 TVBS 新闻崔仲群、蔡明勋、刘彩文、吴新燕台北市报道。请支持 TVBS 国际 Plus 全新频道，让您扩大视野，掌握趋势，接轨全世界。恳请订阅，开启小铃铛。